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2年的12月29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20篇，耶利米书第31章第15节到22节，路加福音第19章41节到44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主的怜悯。在圣诞节的赞美礼拜当中，牧师就是以主的怜悯来分享圣诞节的意义。圣诞节就是上帝赐下的救恩给世人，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上帝怜悯世人，知道世人需要救恩，因而差遣他的独生子降世来成为拯救，就如同耶稣基督所说的，生命的人需要医生。他说他来是为了罪人，而不是为了义人。针对于那一些还不认识救恩，还没有领受救恩的人，甚至那一些已经离开上帝的道路迷失的人们，就如同马太福音第18章12节到14节的经文也这样说道：你们试想，如果有一个人他有100只羊，其中一只迷失了，难道他不留下那99只在山野间去寻找那一只迷失的羊吗？我告诉你们，他找到了这一只迷失的羊，一定非常的高兴，比他有那99只没有迷失的羊要高兴多了。同样的，你们的天父不愿意任何一个微不足道的人迷失。这也是我们昨天的读经分享里面所提到的内容。上帝他怜悯以色列人，是上帝自己给以色列人还有给世人的救恩。圣经说，我听见以色列人悲痛地说，上主啊，我们都像野性的小牛，可是你管教我们，使我们驯服。求你带我们回来，我们要归向你，因为你是上主，我们的上帝。虽然我们背离了你，我们立刻就想回头。你的管教使我们痛悔，我们因幼年时的罪而蒙羞受辱。以色列啊，你是我亲爱的儿子，你是我最疼爱的孩子。每次提到你的名字，我就心心念念挂念的你。我深深的爱惜你，我一定要怜悯你。你要安置路标，树立路牌。你要寻找你走过的那条大路。以色列人啊，回来吧，归回你们的故土乡里。迷途的人啊，还要徘徊多久呢？我在地上创立了一件新事，女子要保护男子。即便是以色列人背离了上帝的道路，但是上帝仍然赐给他们恩典，因为他爱世人，赐下恩典给世人。
如同约翰福音3章16节到17节的经文这样说道：上帝那么爱世人，甚至赐下他的独生子，要使所有信他的人不至灭亡，反得永恒的生命。因为上帝差遣了他的儿子到世上来，不是要定他们的世人的罪，而是要借着他来拯救世人。因为上帝怜悯人的需要与软弱，因此他就赐下了救恩给世人，给需要的人，给软弱的人。耶稣基督他为耶路撒冷来哀哭，因为他知道耶路撒冷将会遇到什么样的状况。他预言圣经记载，耶稣快要到耶路撒冷的时候，看见那城，就为他哭泣，说：但愿你今日知道那有关和平的事，可是你现在那样的盲目。日子将到，那时候你的仇敌要照土垒包围你，从四面困扰你，他们要彻底的消灭你和你城墙里面的人民，不留一块石头在另外一块石头上面，因为你没有认出上帝拯救的时机。这是当时候犹太人不太明白的一个未来，并且呢，他们也没有意识到、警觉到自己已经远离了上帝的道路。但是主耶稣基督并没有因此而离开我们，他反倒因为他的怜悯而赐下了救恩给我们。所以我们要好好的把握吧。新的一年重新调整脚步来跟随主。诗篇第20篇，愿上主在你遭难的日子顾念你，愿雅各的上帝保护你，愿他从圣殿援助你，从锡安支援你，愿他接受你所献的供物，悦纳你的烧化祭，愿他成全你的心愿，成就你一切的计划。这样我们就能为你的胜利而欢呼，颂赞我们的上帝，庆祝你的凯旋。愿上主成全你所求的一切。现在我知道上帝把胜利赐给他所立的君王，从他甚高天应答他，以他的大能力使他得胜。有人依靠战车，有人依靠马匹，我们却是信靠上主，我们的上帝。他们要瓦解扑倒，我们却坚立不摇。上主啊，求你使君王得胜。我们欢呼的时候，求你应答。感谢上帝的怜悯，赐给我们救恩，即使我们不够完美，时常软弱，经常离经背道，主的怜悯恩典仍然与我们同在。谢谢主，感谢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